一个电影般的故事来看他的倒立人生，就是大陆广东一名17岁的少女患了一种怪病，她的双脚脚底不断的发烫红肿到没有办法走路的程度。那么家长土法炼钢试了很多方法，最后发现这个很奇怪，只要她倒立过来就没事了。因此从现在起她的人生倒了过来，这5年多来每天倒着睡，连睡觉都得把脚绑在墙上。这里热是吧？脚更热啊。这里更热啊。他就是佳佳，今年17岁。从5年前开始，他的脚底板会无故发烫红肿，泡冷水、擦酒精都没用，泡冰水泡到了皮肤都冻伤焦黑，苦不堪言。好一点了吧？就一到起来两秒钟，大概几秒钟之后就发现我的脚本来是红的嘛，然后就刷的一下就全白下来了，那就觉得大力有用。佳佳一天最久曾经倒立20个小时，连睡觉都要靠墙上的木板和皮带来帮忙。行了嘛，那就绑着，就我脚就不会屈下来，然后就这样子，然后也太累了，然后就这样子可以睡着。倒立治病的后遗症是他的肌肉开始明显萎缩，父亲只好带他上医院求助。他这个疾病的特点，一个肢端，一个红斑，一个疼痛，是吧？红斑肢痛症，这种怪病十分罕见，是因为脚板的血液会快速从动脉流到静脉，压迫到神经所造成。尽管医师发现了病因，但在怪病医好之前，少女佳佳恐怕还是得继续她的倒立人生。中央新闻陈友泰综合报道。